即使到战地义诊，造型依旧很时尚。女星宋慧乔韩剧里展现的女神风采，成为今年耶诞节派对造型的模仿对象。尤其是她一头秀发，微卷浪漫风，发型师 Tony 现身百货公司，教你如何 DIY。那她浪漫的位置呢？她就在一个就是长发及胸的女生，你只要做这个区域的大概10到15公分，有一点点的弯度，一点点卷度。那个男生就会为之着迷。只要喷师想要造型的地方上好发卷再烘干，就能达到发尾卷、发根蓬松的效果。不过想要像女神一样拥有完美的发型，吹风机的冷热风也要适度掌握。加热是让它快速把头发上面的水分蒸发出来，蒸发完之后呢，它利用冷风把它的形状锁在那边塑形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几个简单步骤打造耶诞派对女神风，也能像这样美美的现身在镜头前。记者陈建安、张文瑜台报道。